今天我要结束讲怜悯，我们为什么不能怜悯人。现在我一点一点讲，不成为一篇的道理，因为每一点在讲，每一点都可以讲一个钟头。我们不能怜悯人，第一，我们太以自己为中心，而舍己是基督教的精神，自私是基督教的仇敌。大家说，舍己是基督教的精神，自私是基督教的仇敌，自私是我们信仰的反面，自私是我们信仰的仇敌。耶稣基督说，你若不舍己，背起你的十字架，你就不能做我的门徒。凡跟随我的人都要舍己。我们如果没有舍己的心，我们怎么能成为主的门徒，跟随主呢？所以我们今天不能怜悯人，第一个原因，我们太以自己为中心，所以我们不怜悯人。